既然土地允许买卖，那么我国能买回曾丢失的外东北吗？可能已经很少人记得，在清朝之前，我国东北地区除了黑吉辽3个省外，还有一块上百平方公里的外东北。内外东北加起来的面积高达300万多平方公里，比我国新疆地区还要大。但由于清政府的无能，先后签订了一系列丧权辱国的条约，将黑龙江以北、外兴安岭以南、乌苏里江以东以及库页岛等岛屿在内的共计100多万平方公里的土地割让给了俄国。外东北的丢失，除了让我国损失掉大片肥沃的黑土地外，还直接斩断了我国东北地区所有的出海通道，使得我国原本沿海的黑吉两省全都变成了内陆省份，只能看着仅10几公里的日本海望洋兴叹。于是有人就想，这国与国之间不是可以买卖领土吗？比如那美国的阿拉斯加州，不就是美国以700多万美元从俄国手里买过来的吗？既然土地允许买卖，那么以中国如今的经济实力，是否也能花钱从俄罗斯手里买回外东北呢？要是外东北能够回归我国，那么东北地区很有可能成为东北亚最具影响力的经济中心。要知道，外东北有着黑龙江丰盈的水资源、广袤肥沃的黑土地，有丰富的矿产资源和石油资源，还有高达12000公里的海岸线以及天然不动梁港海参崴，更有被誉为远东科威特的库页岛。可以说，即便是放眼全球，也很难找到一个能与外东北相提并论的地方。然而，以目前的形势来看，想要通过花钱买回外东北的可能性并不大。首先，无论是沙俄还是如今的俄罗斯，都曾说过一句话：俄罗斯领土虽大，但却没有1寸土地是多余的。从这句话就可以看出，俄罗斯依然保留着强烈的试图性。况且外东北有着和内东北一样肥沃的黑土地，远非满是冻土的西伯利亚地区可以比拟的。其次，外东北地区已经被俄罗斯经营了上百年之久，原属于我国的地名和建筑早已经被替换，就连原本生活在这里的原住民也随着俄罗斯人的迁入被驱逐殆尽。可以说，这里早已物是人非，也根本不存在文化认同感的说法。再加上外东北已经成为俄罗斯在远东地区最重要的资源宝库，无论是石油还是港口，都已经让俄罗斯赚得盆满钵满，想要他放弃这块肥肉，显然是不太可能的。可能有人会说，目前的国际形势对俄罗斯极为不利，如果按照这样的势头发展下去的话，俄罗斯很可能会走到卖完能源、卖土地的地步。确实，俄罗斯近些年在经济上一直没什么起色，可毕竟继承了苏联绝大部分遗产，哪怕是吃老本，那也能吃上个几十年时间。况且，俄罗斯境内的石油、天然气储量到底还剩多少，恐怕远不止我们知道的那些。因此，我们想要花钱买回外东北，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那么，我国真的就没有机会收回外东北吗？事实上，早在苏联刚成立的时候，我国是有机会收回外东北的。因为那时的苏联成立后并不稳定，同时又遭到西方国家的围堵，急需得到我国的支持。奈何当时的北洋政府并没有把握住机会，错失了收回外东北的最佳时机。不过在苏联解体后，为了重拾与我国的友谊，包括俄罗斯在内的一些前苏联加盟国主动归还了我国曾丢失的部分领土。这也说明，虽然收回外东北的可能性微乎其微，但并非没有可能。没准老毛子突然宣布破产，又或者再次面临解体，那我们就能名正言顺地花钱买回外东北了。当然，无论是何种方式，强大的综合国力才是收回失地的基础。只有不断变强，才能真正捍卫祖国的领土完整，做到寸步不让，寸土必争。